车友好，尾门车牌译音哈，我们示范一下。各位看一下，铁牌那个车牌敲击我们的钢板件。那我们现在马上把它那个做进行升级。你帮我拍摄一下，你可以近一点。这样我们可以去购买一些软质的、非常软的海绵当垫片。那这里有3个哈，我们示范一下。 记得我们的车牌贴一半的下方就好了，上面千万不可以贴，贴了反而效果不好。那我示范一下，从中间呢，它的梅花这边位置给它贴了一张，右下角我们把它贴了一张，左下角贴了一张，其他的位置千万不要贴。如果有车牌框的， 那可能就是要另外再施工处理。那正常的情况之下，我们这3个点区域就好了。我们聆听一下，贴这3个地方，上面千万不可以贴，反而是反效果谢谢啦。